8月10日晚间19点35分 ,2018 赛季中超第17轮大连一方主场迎战广州富力，穆谢奎上演帽子戏法，大连一方3-0完胜，暂时脱离降级区。近两轮联赛大连一方斗志旺盛 ,1-0 力克上海上港，又3-0击溃广州富力。踢完世界杯归来的卡拉斯科是一方强势反弹的绝对功臣。3-0战胜富力一役，卡拉斯科虽然没有进球，但送出两次助攻，状态极佳。大连一方的第一个进球是卡拉斯科的助攻，在前场左路，卡拉斯科左脚低传，穆谢奎扛住托西奇，左脚凌空抽射，皮球应声入网。一方首开纪录的这个进球，更多的是穆谢奎个人能力的展现，卡拉斯科只是当好绿叶。不过穆谢奎第三个进球就真的感谢卡拉斯科送上的保姆式助攻。第80分钟，卡拉斯科在富力禁区内跳起曼妙的华尔兹，比利时国脚拿球后，面对肖哲和伊藤的关门防守，肖哲和伊藤也就留了一米的夹缝，但一高人胆大的卡拉斯科就从这道夹缝中脱颖而出，右脚拉球，左脚一拨，皮球从肖智的双腿之间穿过，卡拉斯科这一停一拉一拨一转身，简直是风骚至极，对富力来说是残暴无比。肖智和伊藤只能绝望看着卡拉斯科的背影，比利时攻击手突破到小禁区边缘，左脚送出横传，越过倒地的富力门将程月磊，穆谢奎轻轻一碰将球送入空门。你不得不感叹卡拉斯科的个人能力实在是太强大了。2018赛季中超，卡拉斯科是过人王，一共61次过人成功，高于帕托56次，胡尔克55次，比利时巨星的过人成功率更高，达到 75%, 胡尔克只有 57%。 卡拉斯科这样的过人让人想起巴萨巨星梅西，同样的飘逸灵敏，对后卫来说就是噩梦，但对球迷来说是视觉享受。